这个星盘电源关掉，然后把这个24片的绿色跟黑色旁边黑色三只任何一只连在一起，绿色是第四根，旁边黑色就是它旁边三只，可以用这个回环针把它插在一起。记得是绿色跟黑色，这样子它的电就可以用。那现在我把它插到一个硬碟，然后开启电源。它就有震动的声音。